最美苏州，蟹旗羊城。9月21日，2020中国苏州阳澄湖大闸蟹开捕节在苏州市阳澄湖生态休闲旅游度假区举行，近900位嘉宾齐聚阳澄湖畔，共赏秀丽湖光，共迎丰收之喜。当天上午，随着一声令下，渔船扬帆出发，横穿湖面，浪花激扬，第一篓大闸蟹试捕。返程收网回来，只见一只只肥美壮硕的大闸蟹在观蟹池中张牙舞爪，丰收的喜悦顿时感染着现场的四方宾朋。今年的总的养殖面积达到了8.8万多亩，总的产量预计啊达到了10260吨左右，比往年增长的就是规格跟品质也会比往年这个提升，因为就是今年的阳澄湖的水质好于往年，气候也比较好，然后今年大规格的蟹还是挺多的，我估计今年的价格会跟去年持平。今天是开捕的第一天了，很多的食客都到了我们阳澄湖这边来吃美味的大闸蟹。钱东告诉记者，他自小随父母在苏州市阳澄湖畔生活，养殖螃蟹成了家常事。每年这个时候，他都会跟着蟹农一起开捕新一年的大闸蟹。今年的产量还是挺不错的，因为这个几年的水质也比较好，然后现在科学养法更多，包括我们给它投放的饲料也是精心准备的，还是每年的规格，每年的这个产量还是比较稳中有升的。从养殖到捕捞，再从物流快递到百姓餐桌，因为有了科学生态养殖，所以蟹香好水养出优质的阳澄湖大闸蟹，成为苏州一张响亮的美食名片。记者在苏州市阳澄湖现代农业产业园看到，工作人员正在忙而有序地包装阳澄湖大闸蟹，准备发往全国各地。从客户下单到客户收到的话，148小时基本上都能到货了，江浙沪的话可能隔天就到货了，现在的物流也比较发达嘛。活动当天，阳澄湖大闸蟹农产品地理标志正式发布。近年来，阳澄湖度假区充分发挥生态资源优势，积极打造全域旅游，不断推动阳澄湖大闸蟹品牌与精品民宿、渔家乐、农耕文化、手作村落等特色产业融合发展，全力打造区域特色鲜明、产业优势突出的生态旅游示范区。